山西大虾。洗不出来。来一个吸墨神功，能吸出来的就赏一个双击啊。吸的不行。原汁原味大巨螺啊，我们也放了三个袋子。正确吃海螺的方法，先吃大黄，苦暖先摘掉啊。然后干燥，挤一下。蘸点料汁啊。
来个闪闪的夜明珠，照亮你我他。这么抓一口，这里面还有个小的。别人家有招财猫，咱家有招财的虾。来一个生腔的，皮皮虾排成排，对面的帅哥美女看不过来，不敢动。生腔的皮皮虾，嗯。太香了，家里真的没啥可吃的了，来个海草。稍微有点腥，来一个最有食欲的小章鱼花。今天收到小妹妹连续四条私信，说能不能今晚爆四个头。 No problem。 来一个有点秃噜，小妹妹你在不在？明天开学，今晚必须在啊。小妹妹双击了吗？能数清有几个头吗？用这朵爆头花换你们双击。必须来个一口梦，看看这个锣打了，整对鱼皮，八个小气泡能给八个双击吗？